拉布拉多可以吃桃子吗？拉布拉多是可以吃桃子的，但是需要注意剔除果皮和果核，以免毛桃引发狗狗的皮肤病，或者果核噎住狗狗。一、桃子中富含大量的维生素、微量元素等营养成分，可偶尔喂食，搭配着狗粮、肉类和蔬菜，能够保证狗狗的饮食均衡。二、但桃子中也含有大量的糖分，长时间过量的喂养也会加重狗狗的肾脏负担，或者引发肥胖。三、而且桃子不太好消化，如果吃太多会引发狗狗肠胃不适，严重的可能会腹泻或呕吐，因此要控制狗狗吃桃子的量。